尽在运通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棋福站》，我是黄培硕。大盘今天重挫200点了哈，当然因为利空啊，大利空。好，那个川普大哥的那个贸易的这个问题了哈。那重点这个地方这个盘呢，看起来开始越来越精彩了哈，突破越来越精彩。今天重挫200点，哦，重挫200点，当然收在相对低了哈，收在相对低，最低要225。好，那这个架构，突破这个结构上。最高11097，今天来到10870啊，直接就下了200多点。上礼拜我跟你谈到说，它那个地方如果说有机会开始推出去，另外一个脉动的推升，当然上礼拜我就很漂亮嘛，对不对？上礼拜我几乎都量价齐扬收最高，哇，一个瞬间呢，整个急转直下。那这盘你要怎么观察啦？同学，现在这个地方是重点，大盘的部分哈，同学，大盘的部分，我们当然。一分证据讲一分话，那当然今天第一根下来，如果今天第一根下来，整个是不是突然就开始转空了啦？或者说它针对哪一个脉动去做一个整理？很多人，当然很多人这个地方一直看空，9300一直看空，一直看空，结果从来沿途都没有买股票，到了这个地方呢，今天突然杀一根下来，开始去接股票，这个逻辑很奇怪。这个逻辑很奇怪，在9300、9400拼命看空，往下看看看看看，结果沿路呢一路上来都没买股票。今天第一根杀下来，哎，开始来接股票。哎，我其实我遇到、哦、这很离谱的逻辑啦。不过如果说它一个高档已经震荡，已经走完结束，那个一下来是一波，不是一根两根的事情啊。哦，当然如果说它还没有走完。他当然拉下来持续接股票当然是 OK 啦，可是这个也反应也太慢了，你这个地方看空了，你这个地方就要转向了嘛，你不转向，你这个地方还，你这个地方一拉回来你就拼命买，这个都 OK 啊。你现在当然有它相对的风险，可是是不是真的风险，还是说不是这一次是下一次？我说一切都是怎么样，就线论线，否则你没有一个依归啊，没有一个信念啊，你要怎么如何去判断？每次都用猜的吗？对不对？上礼拜五5月3号，我说大概你先追踪这个架构了。那上礼拜我跟你谈到这个结构，当然说10162上来，它最低是9305上来，这段先不管它。10162上来，这个一个脉动1234到10883，我说从11039到883，它是一个整理形态，是完整的。从883那有机会推出去，它结果它上礼拜五是推到11094，夜盘还在更高，好，推到11094，啊，结果今天一个。利空消息直接就往下灌，你不能解读说，哎，因为这个利空所以往下灌，然后所以那个这个线图不是，它线图走这样就是走这样。好，那不是说每次利空完了以后反应完都会再回去的、喔，当然之前都回去，可是你要去评估，那这次会不会再回去？那如果会回去是怎么回去？啊，不是说怎么下来就怎么上去，啊，那反正这个都不会死啊。那一路涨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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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涨，都创高位，所以它拉回来不会死啊。前面是这样，那不是每次都这样。他说不是每次都这样，那你一定要避开那一次真的是这样，那你才会是赢家。这是重点，他说这是重点哈。好，这上礼拜五对不对？5月3号来，那这第五段推出去了嘛？好，第五段我说你就看10126上，10126上的小时先涨这样，也很漂亮、啊。第五段也出去了嘛？好，第五出去，那出去的话。从10885嘛，这是15分钟线哦，好，从10883、10885这个地方哦，这个地方哦，这做一个，这边1883最低，然后弹回去压回来，最低从10885起涨，12345，上礼拜五是涨到10094啦，涨到10094，哦，这个是量价齐扬嘛。那上礼拜五，当然我们上礼拜四就有布局多单，上礼拜五也是收割，把它往上走，有130点落袋。很多人问老师，你干嘛要落袋？好像涨得还不错，哎，结果事实，当然我不是没也没有去猜想到说会有这个利空消息。那我是评估，我先把它落袋，应该还有机会接回。那当然今天这个结构就暂时不要接喽，暂时先观察喽，对不对？不是傻傻的就硬要接，因为那个结构这个利空这个整个行情会有时候会改变，会改变。
上礼拜我会出，是因为他推重申885这边一二三四，但这第五段嘛，第五段我看大概也差不多了，应该高点也，就算他推出去，应该还是有机会拉回来。所以我上礼拜尾盘把它都出光光嘛。那这现在目前看来，当然是出得很漂亮了。目前呐，对不对？好，目前看来当然是对的嘛，因为它今天下来很深了，这个全部都跌破了嘛，好，这个地方都跌破了嘛。好，那所以上礼拜五，上礼拜是我们有买946的多单嘛。那我出在11073嘛，这127点落袋，对不对？就最近要赚一笔要赚130点的不容易啊，就只有那天有机会，对不对？10952买多的嘛，哈，上礼拜五131点，这11083，这几乎就最高啦，几乎都最高，这离高点才10点而已嘛，11083平多单嘛，131点落袋嘛，啊，这两笔单做得漂亮，会员也很开心。落袋呢，我说过个好周末嘛。再重新规划，不要急。哎，是哎，运气不错，它是灌下来。好，那我们上礼拜有出那个，就几乎是出袋，这一波段几乎是最高了啦，对不对？11083的嘛，最高11094而已啊。那平掉131点落袋嘛，好落袋。那现在今天就不要急了。当然今天可以去短线操作，好，可以去短线操作，可是那个方向你要搞懂。啊，抢多单上去要做空下来，这个你要搞懂。好，这个你要搞懂。好，重点是来，那今天涨这样了。现在今天长这样，如果你说我说进有据，你退要有据，进退你要有所依据，长期你才会是赢家，才能够长长久久在这个金融市场生存啊。如果这个股期权市场不是没那么简单了、啊，那很多人当然今天空单是大获全胜，可是他有的是被嘎啦嘎嘎嘎嘎嘎嘎上去，然后靠这个运气下来的，那个都不是长久之计。头发那个都不是长久之计啊，那个都上礼拜一直布空，那已经被套了一屁股，一路套一路空，一路套一路空啊，那会员早就出光光了嘛，对不对？如果说我们来去空，那真的是空单，那是实质的空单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多单上去是赚钱的，多单上去赚钱，然后把它获利放口袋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今天1109是直接灌下来10821。哦，200多点，好，10821。那这个架构，如果说它维持上礼拜五的结构了哈，这边12345，那这第五就已经结束了，第五小波就已经结束。那这个结束代表这个脉动就结束，这个脉动结束，10162结束。那这个脉动结束，你就要针对这个脉动做整理嘛哈。这日线，我们看它小时线比较清楚，小时线长这样，小时线10123上一段、两段、三段，然后整理四段、五段，11094结束。结束，那开始他开始要针对这一段开始做修正，当然这是第一次下来，今天一下就打到10821，打到10821，好，这是小时线，这个是15分钟线，如果说结束在这个地方10109是第五段结束，那看它整个是第一波下来而已，好，10109是等于第一波下来到10821嘛，那你看哦，这10885这边推了上礼拜是买的多单，推了五段上来嘛。推五段上来，当然这个地方先跑一趟，先跑一趟。如果说要买，你拉回再来买嘛，对不对？没有，那这个直接下来，当然这个地方就不要买。那个形势比人强啊，你先不要急哈，先不要急。那直接就下来，那下来表示如果它是一个推动，这个就一定完全告一个段落。当然现在有一个结构比较特殊了哈。如果说它这一段它不是推动，但我们现在是空手，空手就可以怎么样？更仔细来思量、来规划、来评估接下来要怎么动作。那接下来怎么动作？那你要去评估好。如果说五段都走完了，一二三四五段都走完，那走完当然这个整理，你可能一个 A， 如果有机会一个 B， 那当然先空一个 C 嘛，对不对？或好一个 A、B、C。好，这个结构难是难在这个地方。老师，他这个如果万一不是五哎，这个不是五啊，它又是一个 V 波假突破而已啊，因为它确实破不多。不过它这个确实破不多，一个 V 波假突破，今天下来西坡破底，啊，一个整理告一个段落，不排除，不过不排除，我说就线论线，就线论线，因为它这个结构啦，这个第五段从883直接推了一个五小段就结束，这样一个脉动结束，一般正常一个脉动结束五小波，拉回到市场都有机会再推，因为它是比较大级数的。如果说这个啦哈，这个是1234，那五的话。比较稍微这个级数稍微大一点，你这个五的话，比如说那天推了五小，这个15分钟先推了五小段，对不对？他应该啊、哦、休息，他这边整理完这个一，然后拉回来二，然后一个三四五，这样等于是这个一段嘛，然后拉回来二段三了，才会结束比较合理啦。
结果呢，五就一个五小段就结束，当然是不排除了哈。那不排除就整个脉动就修正了嘛。还有一个可能啊，好的，还有一个可能，你这两个结构现在是追踪的重点，也说它一二三对不对？好，这结束没有问题，这三结束还没有问题，这个四都还没有结束，也说它还是在那边整理，就变成现在目前，当然目前看起来，如果持续整理的话，它就是一个外扩整理了。绝对是一个外扩三角形整理，那如果是这个外扩三角形整理，就更难操作。它每次破底反而是买点哦，它破底是买点，然后创高是卖点哦，相反的，破底是买点哦，创高是卖点，外扩三角形有没有这个机会？对不对？你它目前是这样，目前的哈，如果说老师这个市它还是一个还在整理，当然不排除这个地方它就会应该依我看目前架构，如果它是一个整理形态。它应该是一个外扩三角形，可是这不会持续太久，好、哦，不会持续太久。就一二三，然后四还在整理，那就这个外扩完还有一个五啊，好、哦，这个是一个结构。那另外一个结构就我们上礼拜跟你谈的，就一二三四就结束了。那结束当然这个整理就会针对这个脉动的整理，它就会有一个比较规律的走势啊，很清晰啊。不过其实很清晰，它整个结构如果走出来会很清晰啊，好、哦，不会模棱两可，你也不用去猜，不过你也不用去猜。你跟上脚步来，那么接下来行情会比较精彩哦，比较精彩。你跟上脚步来有钱赚哦，如果你跟上脚步来有钱赚，这是期权的部分哦，如果期权的部分，应该接下来行情然后会可能会波动会更大，会更好操作。那重点那个结构你一定要厘清，出手冷静果决，不要犹豫不决，出场也一样，啊进场也一样，这样你才是赢家。不要果断不决，好，都不要果断不决。接下来行情比较精彩，你跟上脚步来。如果跟上脚步来，只有出色伙伴才可以帮助你怎么样看到远大的宏图。好、哦，行情如果精彩的话，其实操作几次的那个累积获利呢，会很可观，好、哦，会很可观。好、哦，期权的部分好，我们谈到个股的部分，那当然个股分间大概很多个股大概都整个都呈现拉回了、哦、那我说这个拉回，有些你就是要注意它的买点，你要去注意它的买点。我说，其实一档个股它的后续的营运动能很重要，好，营运动能很重要。那一直跟你谈的是6278的台表科，6278台表科，当然这个地方持续推动出去嘛，哈，这没有问题。它基本面我也跟你讲了很多次，好，讲很多次。那它这一波从见高点635以后，它拉下来561，这个从4894，我那天跟你谈的，我只跟你谈这一段了，哈，这一段从这一段上去的。这一段前面这一段不要谈了，这一段上去的是从489上来，我说这个结构是一个 1ABC 不规则，然后一个3拉回来4应该还有个5，或是这个你一直拉到这边都没有问题，2反正就起涨从这个地方517到635，那拉回来一样4，那应该还有个机会有个5。6278台表科，好，当然今天也是顺势跟着拉回来哈，啊，拉回来我们没有避开，拉回来不是说啊拉回来就不敢跟你谈一样，因为它结构还是很漂亮，不过它结构还是很漂亮，看它小时线，这个架构了哈。头部结构，我说这个结构这边是推了一段，然后这边这一组则结束了，好，这边推了一段，那这一组结束，那开始做一个 A B C 嘛，那也符合了哈。它这一次的拉回来也符合了，这一个 A 一个 B 一个 C 回来，这个 C 回来大概止跌完应该就结束，应该就有机会往上攻，另外一个脉动，好，那。要这个行情它才会跟着下来，否则，不过你看它一季赚1.64啊，1.64。当然现在很多人在谈6213的联茂，6213联茂，第一季真的表现不错 ，EPS 1.67啊，才多0.03而已啊，还多不到一毛啊，多0.03元呐、啊，0.03元，联茂跑到112最高了。好，当然今天也是跟着顺势拉回来，也跟着顺势拉回来，那你去评估哦。如果是这个架构，当然联茂你要注意看它这种结构有没有机会走一个大中小，那你就要小心。最后这一段推出来，好，最后这一段推出来，如果最后这一段有没有机会它是一个大中小，你要特别小心。反而相反，如果说以这联茂第一季1.67啊，台表和第一季1.64，几乎一样，而且也是大幅度成长上，联茂也是成长上来，可是它成长幅度没有像6278台表科那么大。6278台表科那是真的是大幅度成长上来，联茂没有，投保联茂没有，联茂没有，它毛利有拉上来，联茂它是没有大幅度成长上来哦，哦，它第一季表现还不错，1.67，1.67，
6278台表科第一季表现 1.64， 可是这个是比较扎实的，我认知啊，这个的 EPS 是比较扎实的6278台表科。那你去想啊， 1.64 的 EPS 现在拉回来，是不是应该要很积极去注意它的买点才对，对不对？6278台表科是不是应该很注意它的买点才对？一个50几块，不过一个50几块，一个100零几块，第一季 EPS 差不多，两档都是绩优股都不错，两档都绩优股，问题是你要看它相对股价，你要看它相对的股价，对不对？一个100零几块，一个50几块，哎，赚的差不多第一季啊。当然评估股价不能这样评估啦，可是事实上它也是成长上来的个股啊，它并不是衰退的个，它是成长上来的，而且是大幅度成长上来的，所以这个拉回来啊，通过这股拉回来，你就要特别特别怎么样，注意它的买点才对。6278台表科，好，整个长线的架构，我认为是大有可为，好，认为是就相对位置啊，好，就相对绝对是大有可为，好，6278台表科，这个结构也没有问题，这个结构表示我这样标的话，表示这个高点还不会是高点，好，这个高点不会是高点，你就要趁它拉回来，要趁它拉回来，你要勇敢的站在买方。而不是上去过高你要去追啊，那个利润就不高，好，获利空间就不大，好，这6278的台表科，好，那敦洋科也是啊，它现在也是在这附近震荡，但这个一个整理结构了，大概也还算明显是一个整理结构，那这个整理结构啊，我认为它应该那个高点也不会是高点，但股票是比较活泼，那目前比较没有量，可是那个大概法人琢磨以后大概就停住，好，也没有说卖出调节，都还好，好，都还好。2480的敦洋科，哈，2480的敦洋科，这个我就不再赘述。好，那6450的讯息呢？我说这个地方达到108，当然这一区就要特别观察嘛，对不对？好，6450的讯息，后来呢，他就我跟你谈完，对不对？隔天就涨了，然后后来就涨到121，上礼拜五涨到最高，今天也是拉回来很深的，好。6451的讯息，这也是拉回很深。当然，我们可以调节嘛，因为我们买的低，你这一开盘价卖一些都还 OK， 买的低都还好，对不对？那收盘12也都还好。哦，如果你不要去追在上礼拜有那个120左右去追的，那就 OK。我说你在这个低点你要敢买，在低点你要敢买，你不是看我讲了，然后高点然后去买去追，然后追了以后今天下来又紧张了，又心情又不一样，你变成是套牢。套了再看个股就心情不好，买的低，它上去我是没有跑而已，对不对？可是压回来，我还好，因为我还赚钱嘛，我还是获利续报。好，那这个结构，当然现在目前是三段整理了。如果说发展成五段整理，可能有更低的买点，那未必能够走五段下，因为修正形态有三段有五段，好，这个我们老实讲，有三段有五段。好，目前看来大概这个是算三段，好，这个是算三段。那这三段的话，当然有可能就止跌吧。那一个小 A 一个小，这边震荡完，然后再往上走，这是小时线，好，日线涨这样，好，当然如果说它三段，当然上去压回来，当然今天就是不错了。可是你要预防说，哎，这个盘势如果大盘不是那么好，力道不是那么强，有可能走五段修正也还 OK。你那个点位你要买的低啦，好，如果那个点位要买的低，才不会担心。你也才敢看，如果是一个波段上来，你还才赚得到。那这个地方就是之前跟你谈的，这个我们都是就线论线的，头发都就线论线，就这一区啊。因为老师他一拉回来，其实一拉回来，整个结构有没有变都没有变，还是可以接受。因为你只要一四不重叠啊，因为那个一蛮低的，头发这个一，我们老实讲哦，这个一是在82.4啊。一是在82.4，老师他说万一他走了五段1234，那整理完第五段下来，结果来到。啊，譬如说破100啊，来到90都结构都没有变，只是你成本的问题。那当然这个看细微的脉动了，你要去评估它这样的话会不会走五段，搭配大盘的部分，搭配小时线的部分，那你做去评估。那如果说哎、欸，我判断会走五段，那因为我第一次买的低，好，譬如说我买的低，对不对？我这边买的低啊，这个地方几乎是相对最低点买的嘛，你上来我可不可以调节一趟？可以啊，你压回来我再看能，如果是逼迫我再个接，不是的话，那下来那一段。我等下来再接嘛，发球权你掌握在自己的手中，那个细微的脉动你要看得懂。那如果你去追高了就没办法，现在你就是等着发球权就给市场，因为你已经买了，买了120了，
你已经买了120，就等着市场呢，看有没有机会说啊，它回升啦、啊、反弹啦、啊，让你跑。操作这样就比较辛苦，好、哦，如果这样就比较辛苦，对不对？这六四五一的讯息，好、哦，这六四五一的讯息好。那你这个精彩，可当然这档比我们说坦白的哈、哦，它是比较活泼的啦，它是比较活泼了。那其实这档因为之前飙太凶了，很多人这个一解禁完了就拼命买拼命买，结果一买也是杀下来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啊，之前呢怎么警示以后关了一段时间呢？哎，放出来大家拼命想说哇，之前那么强没有买到，买了就套住，一往反而往下杀。对不对？你这解禁了哇，冲出去一追哇不得了，那下很深了、啊。反而你下来的时候怎么样？我徛关山看尾小塔，因塌了你再落去，再只捡便宜就好了，捡便宜就好。那你打到跌停板，那么4/29要打到跌停板，跌停板你敢不敢接？你捡便宜就好了，你捡便宜怎么样？捡便宜隔天涨停板了、啊，隔天涨停板了、啊，涨停板怎么样？涨停板恭喜啊，恭喜亮灯啊，然后。上礼拜又创高，今天还在冲到，今天大盘跌那么多，它还能够涨到7%，哎、欸，7%多啊！今天大盘跌200点，好不好？不夸张，今天大盘跌200点，它还能够涨到这个地方来。3535精彩课，选股的问题。那当然这一档个股我强调，它是比较以目前来看是我归类了哈，当然是比较活泼的个股，好，比较活泼的个股。那你们不要自己乱做、哦，好不好？你不要自己乱做哦。你说手脚要快，手脚要快哦。3535的精彩科，对不对？好，4803的 VHU 也是啊、哦。这档股票也是，我也跟你强调，因为它之前有一些杂音啦、啊。好、哦，那当然到现在也未经证实。好、哦，你们如果说不能冒风险的，没有停损概念的，也最好不要做这个股票。好，也最好不要做这个股票。那当然，我们就线论线。哎、欸，那一天它是这样嘛，一二三四，然后五里面是一二三四五，结构还算完整啊。哎、欸，完整以后它就有机会一个然后往上走，对不对？那它那天涨到137点，涨几乎拉到涨停啊。今天也还相对还不错，它138也还好。好呀，一样啊。其实这些股票，你会发现，你只要那个买点啊，不要追高的，买的低的话，其实那个结构都还不错，对不对？点位要买的好。哦，那个买卖点决定你的赢家输家，决定你的输赢啊！我说你持股不要多，要精选精简、啊。那现在这个盘这样，你更要精选，要更简了、啊，要更精简。老板，你要更精简，这样才可以真的是赢家。认同理念的，欢迎跟上脚步来。我们先休息一下。地震了，怎么办？一趴下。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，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。波浪有诀窍，净化才有效。黄老师经验多年波浪理论，橱窗净化波浪更胜波浪，宛如阿基米德的支点，转动全世界，让您赢在股市的起跑点。请咨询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谁说有钱人不做期货？期货是最佳避险工具。运达投顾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运达投顾后康诺迪家啦！即日起身装运达投顾 APP， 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看到名师为您及时解盘，有机会得到标股讯息，还有产业最新讯息。立刻搜寻运达投顾 APP， 拨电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你担心瓦斯外泄危险吗？教你几个小撇步。瓦斯桶放室外，避免日晒，由瓦斯行安全技术人员定期检查瓦斯配管。使用瓦斯要小心，居家安全好放心。内政部消防署关心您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汪姿曼。即使高速公路应保持安全距离，在国道上，小型车请将速度除以2，大型车请将速度减20。进入雪山隧道时，以前车保持两个蟹形线，或是以前车保持两个消防栓的距离，这是大约50公尺的距离。大型车则需以前方车辆保持100公尺的安全距离，才有足够的时间来应变突发状况。
千万不可以跟车太近哦。欢迎到节目现场，同志们，这个地方这个脉动很重要哈。我说它是这整个结束一二三四五，还是说它针对这一段，它只是一个外扩的一个整理形态？这个定输赢，同志们，接下来行情越来越精彩，你跟上脚步来有钱赚，祝他操盘顺利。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进化才有效，黄老师今年多年波浪理论，车窗进化波浪更胜波浪，宛如阿基米德的支点转动全世界，要您赢在股市的起跑点。金车线02-2781-0909 2781-0909。谁说有钱人不做期货？期货是最佳避险工具。运达投顾02-2781-09092781-0909。运达投顾后康诺迪家啦！即日起升装运达投顾 APP， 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看到名师为您及时解盘，有机会得到标股讯息，还有产业最新讯息。立刻搜寻运达投顾 APP， 或电02-2781-09092781-0909。孙子呀，啊，这敢不是你威望，笑个真欢喜。系啊，因为看到阿公每天都很开心。啊，我着参加政府举办的活动，真趣味哦。卡1966都有照管专员会来评估啊。那真亲切，因的照顾嘛，互咱足甘心的。你看，政府对老人的服务真齐全哦。主力买的股票才是股价涨跌的。